就在本尼斯顿准备再仔细检查的时候，突然这三角形的飞行器放出了更强的光芒，然后就开始慢慢的升空。本尼斯顿看到这飞行器内部发出了白光，而顶部有红色的脉冲光，底部呢则是发出了蓝光。飞行器越来越高，越来越高，但是整个过程依然是悄无声息的。两个人呢就检查了一下飞行器刚才停留的地方，发现有一些地面凹痕，但是没有其他的显著痕迹。在往回走的路上本尼斯顿就在那儿感慨说：“哎呀，你看，刚刚过去的这几分钟可是这辈子从来没有过的奇特体验。”而一直跟着本尼斯顿的巴勒斯则显得有一些困惑，怎么会有几分钟呢？就大概是几秒钟才对啊。也就是说，大家的感觉是如此的不同，这很奇怪。然而更奇怪的还在后面呢。当他们两个人走出森林回到公路上之后，看到卡班萨格还有其他的几名士兵，一群人惊慌失措的样子。看到他们两个人之后，有人就赶紧向伍德布里奇空军基地报告说：“哎呀，本尼斯顿和巴勒斯已经找到了，可以取消搜救队了。”搜救队，本尼斯顿和巴勒斯有一些懵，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我们就离开了一小会儿而已嘛，因为靠近 UFO 通讯工具失效也就几分钟而已，这么慌张干嘛？可是这对于其他人来说则是一个完全不同的故事。在他们看来，本尼斯顿等人消失在森林之后已经过去了足足45分钟，而有一个发光的东西盘旋在树梢上，好一会儿之后突然消失不见了。这个时候呢，这起事件已经惊动了伍德布里奇的空军基地的副指挥官中校查尔斯·哈尔特。大约凌晨5点左右吧，他也赶到了现场。当时呢，41岁的哈尔特中校对于世界上存在 UFO 这个说法简直是不屑一顾啊！他有一些恼火，怎么能有这么多的人因为这样的一个荒谬的事情而分心呢？他命令大家在日志中把这个事情大概记录一下，然后他就撤离了。虽然哈尔特中校认为这次的 UFO 事件是个无稽之谈，但是到了早上，几乎基地里的所有人其实都知道了有一个 UFO 在附近降落了。当天上午，一群人返回现场进行测量拍照，他们在地上发现了那个三角形的图案。当时正值严冬，地面结冰之后呢很坚硬，因此造成这些凹痕的物体那应该是很重的。仔细的检查，他们还在附近的树上发现了一些燃烧的痕迹，还有一些折断的树枝。